我太饿了，借你个苹果吃，以后会还给你的。你怎么这么小气？我就吃一个苹果，你就要变成鬼回来找我算账？吵得我耳朵都痛了。再吵，把你腿打折行不行？你就是我乡下来的小老婆，胆子这么小，怎么敢嫁过来的？小朋友，你几岁了？活人死人都分不清楚。反正我成年了。你是活人，没有死啊？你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想知道，到底是谁这么想让我死？奇怪，刚刚明明听到声音的。怕棺材不怕我，难道不知道我活阎王的称呼？我觉得你没棺材可怕，而且你现在是我老公啊。你愿意做我老公？我已经是了吗？这个小丫头，她居然一点都不像阮家的那些脏东西。难道是听错了？不对，阮家那个哪儿去了？我就说你听错了吧？谁家好人大晚上还在这灵堂里待着呀？他肯定是找个地方睡觉去了。走吧。哎呦，走吧走吧。尹爷，尹爷，阮家送来这女人赖在你怀里，她……以后叫她少夫人。是，在你车里动手脚的把都找到了，现在要什么？先送少夫人回去睡觉吧，小孩子嘛，长身体要紧。是。爷爷，你带我去哪儿？我还要守灵呢。你知道我没死，当然要杀你灭口。那临死前我还有个小愿望，你可以满足我吗？说。我想吃个小蛋糕再死，做个80鬼。蛋糕？对啊。不行，要死的人提什么要求？在我的房间好好睡觉，不要乱跑。怎么您不杀我了？让你吃饱了再杀。陶战，拿2块蛋糕来。是。你是对我最好的人，我不会把你还活着这件事情说出去的，我保证演好一个什么都不知道小寡妇。还有正事要办，您该走了。明天是正式调研第1天，人多眼杂，派人保护他。是。受了委屈先忍住，等我回来再向我告状。你现在是我的小寡妇，没有任何人可以欺负你，听到没有？这枚戒指好看吗？好看。送给你当婚戒了。
这戒指是封家家主的象征，阮家可是换了乡下接回来的人嫁的，您不能。吃饱了就乖乖睡觉，小孩子熬夜会长不高的。我才不是小孩子呢。吃饱饭再睡觉就是幸福。还有剩饭，今天也能吃饱了。少夫人，是爷爷派我来照顾您的，夫人叫我小张就行。剩饭一会儿会有人过来帮您处理，早餐已经准备好了，跟我来吧。少夫人早。哎，给爷爷当寡妇真好啊！我居然能2顿都吃饱。这是爷爷特意为您准备的，一会儿您换好之后，我就送您去灵堂。阮牙呢？这时候他不应该在这跪着守夜吗？昨晚巡逻的时候，少夫人就不在灵堂了。妹妹真是不懂规矩，幸亏我提早来了，这要是被其他宾客看见了，我们整个阮家的脸都要被丢尽了。乡下来的就是上不了台面，要是他能有你半分本事就好了。爸，哥哥，你们怎么来这么早呀？住手！你们干什么的？干什么？快住手！我阮家的事，你一个下人也敢拦？太不像话了！把你嫁过来就是为了偷懒吗？方家要是怪罪下来，我饶不了你。我没偷懒。嘿，你还嘴硬！妹妹，爸是为你好才教训你的，你还敢顶嘴？你诚心想气死爸是吗？做了错事还这么嚣张，我看你不吃点苦头难长记性。我真的没偷懒，我昨晚是……哎呀，不行啊，我不能把他没死的事情给说出来。反正你们要是敢打我，爷爷会生气的。爷爷，我错了，求求你饶了我这次吧。说，是谁让你在爷爷车上动手脚的？我真不知道，我没见过他。不，我有对方汇款账号，顺着查下去的话，很快就能查到他。继续查。爷爷，阮家来人一早就在灵堂找少夫人麻烦。阮家之前背着我找人替嫁，现在还敢来欺负我的新娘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谁给他们的狗胆！我没有胡说八道。妹妹，你竟敢在灵堂上胡说，亵渎亡魂！我没有胡说，昨晚我守灵不小心睡着了，这都是爷爷托梦给我说的。梦里他还亲自抱我回他房间睡觉呢。胡说八道！爷爷的玩笑也是你能开的？爷爷的脾气你也是知道的，难道你就不怕惹爷爷生气？他晚上亲自来找你吗？少拿爷爷吓我，一个死人，再生气也帮不了你。没错，你这次偷懒，幸亏是我们提前发现，这要是被方家知道了，肯定打断你的腿。就是。你竟敢偷吃贡品，粗鄙没有教养，哪有一点千金小姐的样子？吃饱了就不生气了，软牙没关系，比起过去，只要能吃饱就已经很好了。爷爷说了随便让我吃的就不算偷，我只是饿了。我看你是饿死鬼投胎，又不是没有给你吃的，长得像我虐待你一样。
你们骂都骂了，我还是多吃点比较好。你这土包子命真好，嫁给个死人，穿戴的都比我好。这条项链，我家人家都不愿意卖的。妹妹，封家虽然大方，但是你刚进门就穿得这么奢侈，是不是不太好？他好的不行，贪慕虚荣倒是学得很快。我本来就学什么都快，可是他们早就不让我上学了，让我在家里干农活。胡言乱语。妹妹，手下要穿着素锦，你穿得这么花枝招展，实在不合适。不如项链我摘下来帮你保管吧。你抢我东西干什么？我又没同意。你抢我东西干什么？我又没同意。那你同意吧，然后我亲自帮你摘下来。可我不同意啊！耍我？我们都是自家人，我为你好才帮你保管的。你们把我丢在乡下，让我自生自灭的时候，怎么不说我自家人？难道让我挨饿，不让我念高中，也是为我好？昨天我生日，你连蛋糕都不愿意跟我吃一块，现在凭什么抢我丈夫给我的项链？爸，哥，你看看阮牙，我好心帮他，他还怪我们。这要是封家怪罪下来，整个阮家都会被连累的。小云说的对，你一个寡妇戴项链给谁看？他们虚荣也要分点场合吧。阮牙，赶紧把项链摘了，换件衣服。我们阮家不允许你败坏门风。我不，这是爷爷给我的，跟你们有什么关系？爸，哥，阮牙穿成这样守灵的会惹事的，我还是直接把首饰项链摘下来吧。阮牙，我们都是为了你好，对我好不好我自己知道。放开！阮家管教你，你凭什么拦？这是燕爷的戒指。还给我！这戒指是封家家主的象征，怎么会在你手里？关你什么事儿？且不说燕爷已经死了，就算他还活着，也不可能把戒指给你一个土丫头身上。说，哪里来的？爷爷为什么不可能给我？我愿意嫁给他的，不给我，难道还给阮云这种不愿意嫁给他的吗？我说错了吗？明明是你不愿意当寡妇，才把我从家接回来替你。爷爷就算不给我戒指，也不会给你呀！你少装疯卖傻，这戒指肯定是偷的。我没有偷。那你就说说，这戒指是谁给你的？这就是爷爷给我的婚戒啊！满嘴谎言！少夫人，你们不许打少夫人，出了事情后果你们承担得了吗？她每天吃这么多皮糙肉厚的，能有什么事？阮牙，你平时守灵偷懒，穿的花枝招展也就罢了，还敢偷东西，要是封家怪罪下来，整个阮家都会被你连累的。说，到底哪儿偷来的？赶紧给封家还回去！我没偷。没偷？我看你是屡教不改。让开！你到底认不认错？我没错。没错，我看你是嘴硬。今天我就好好教育教育你。住手！好。我是不是惹事了？没有，不是你的错。你是什么人啊？敢插手阮家家事？这眼神，怎么感觉像是在哪里见过？阮家主，这里是封家，阮家小姐是封家的少夫人，不是一句家事可以在这里放肆。陶助理，
你是衍爷生前最信任的人，我教育女儿是点小事儿，怎么还惊动到您了？毁了他的脸，对你来说竟然也算小事。我跟陶助理在说话，一个保镖插什么嘴？闭嘴！衍爷面前也敢放肆？衍爷恕罪，衍爷恕罪，衍爷恕罪。你们有所不知啊，阮牙这丫头是从乡下来的，不懂规矩，爸才教训她的。她是衍爷的夫人，她说的规矩才是规矩。可是她偷了爷爷的戒指，这个是封家家主的象征，我教训她只是为了封家的颜面。怕一个保安不懂，陶助理，你不会也不懂吧？要不是我们发现的早，你们封家会出大事的。乡下来的死丫头，吃下你完蛋！封家人的手段可不是一般人能够承受得住的。谁说这枚戒指是他偷的？这是爷爷的戒指，你一个下人竟敢私自送人！唐助理，你快管管他！那陶助理，你快管管他！陶助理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陶助理，别乱说话哦！陶助理，你就让他在妍妍的灵堂上胡闹是吗？好，你不管，我来！放肆！戒指是衍爷送给少夫人的。什么？不止这枚戒指，封家以后的全部家产、赌场、公司股份，未来可都有他的份。这怎么可能？不是，这阮牙刚刚嫁到封家，怎么就能继承衍爷的遗产呢？你就是替我嫁过来的，你凭什么继承封家的财产？配不配还轮不到阮家人来评判。你别以为拿到财产就可以高枕无忧了，没有阮家的支持，你一个乡下丫头根本守不住。守不守得住是少夫人的事，至于你们，你们要干什么？阮牙，你给我等着！不要推，推什么推？请吧。我们是封家的亲家，自己能走，哼！痛吗？疼，疼。陶战，叫医生。衍爷别怕，这点小伤很快就不流血了。医生，他怎么样？少夫人脸上的伤需要冷敷，另外膝盖和脖子上的伤口不深，仔细消毒就好。另外，少夫人头发稀软发黄，脉搏虚弱，应该是重度营养不良，需要精心调养一番。营养不良？听说夫人总喊饿，恐怕经常吃不饱饭。我知道了。小朋友，还想吃小蛋糕吗？少夫人，吃好了之后，就该告诉我为什么经常吃不饱饭了吧？打死你！你个阮家不要的赔钱货，农活都干不完，还想白吃我家白米饭啊！可我3天就吃了1碗剩饭，我真的很饿。行了，给他碗吃的吧。那万一真的饿死了，阮家找过来，我们不好办。喂你还不如喂狗，浪费我家粮食。哼！
他们不让我吃饱饭，也不让我上学，就一直让我干农活。你是对我最好的人，你才不是什么火焰王，你是天底下最好的人。那些人居然敢这么对少夫人，阮家居然也不管。就算小牙才是真千金，但自从抱错养在乡下那一刻起，阮家只会嫌他上不了台面。阮家人的仇我记下了，我会让他们付出代价。是。小牙实在太不懂事了，就算嫁到封家，那也是阮家的人，怎么能让人赶我们走呢？爸哥，他根本就没有把你放在眼里。好。爸，怎么了？公司刚谈定的那几个项目，忽然之间就全黄了。唉，再这么下去，用不了多久，公司估计就撑不住了。怎么会这样？阮学，赶紧跟我回趟公司。好。阮牙真是个灾星，刚在封家就触霉头，现在回家公司又黄了。我就不信了，还有什么比这更倒霉的？大小姐，您的亲生父母在家里，他说想见见您。管家，您是不是年龄大了，老糊涂了？我的父亲是阮立修，什么乡下夫妻，敢来这攀关系，直接赶走。是。哎呀，小云，妈可算见到你了！我几万块钱一房，别碰我！哎呀，云云，自从你把那个小杨带走以后，家里也没有干农活做家务的，每个月给我们打笔钱，不好找人照顾我们，不多，10万就可以了。关我什么事啊？找我要钱没门！你个白眼狼！我们可是你的亲生父母，你们居然打我！打你怎么了？要不是我们帮你看着小牙这个真千金，你有现在这好日子过？就是，我可告诉你，别把我们惹急了。把我惹急了，我们可以找记者、找电视台，把你是个假千金的事给你捅出去，看你以后还装什么千金小姐。你不让我们好过，谁也别想好。把卡号给我，10万转给你们就是了。晚了，现在要20万，你们记得打钱。可是我每个月所有的零花钱，阮牙都怨你，要不是你，这2个祸害也不会找上门来。你去哪儿？管家说我每天都要在灵堂跪着的。就这么喜欢跪我的灵堂啊？不喜欢，可我要是不在，会给你丢脸的。他们都叫我什么？活阎王。都是活阎王，谁还在乎这些？午睡休息会儿，下午再去。躺好了。怎么了？那我呢？再吃一个小蛋糕，再睡吗？怎么这么喜欢吃小蛋糕啊？昨天是我第1次吃生日蛋糕，我想把10几年的蛋糕都补上。昨天是我第1次吃生日蛋糕，我想把10几年的蛋糕都补上，这样我就算把自己养大了。除了这些小蛋糕，还喜欢吃什么？不知道，反正能吃饱就很好了。哎，爷爷，谢谢你，跟你在一起真的很幸福，有饭吃，还有水果点心。走，我带你把天底下所有好吃的都吃一遍。好耶！都尝尝，看看喜欢吃什么。每样都喜欢。就没有最喜欢的吗？我还是最喜欢吃我的小蛋糕。
不好意思，孙小姐，我们店今天被封家少夫人包场了，实在接待不了您。什么封家少夫人？眼爷都死了，阮牙那死丫头，不就是替云儿嫁过的寡妇吗？阮牙不就是个乡下丫头，有什么可拽的？她人在哪儿呢？你，哎，你长这么大个子，没长脑子吗？有没有礼貌？这是我的桌子。你就是阮云，乡下的养妹，长得不大，脾气倒是不小，不就是阮云的替代品？真把自己当封家少夫人了？我本来就是封家少夫人，那你口口声声都是阮云，你是他狗腿子吗？你，啊，好啊，阮牙，你不仅用封家少奶奶的身份摆架子，还背着封家养了个小白脸儿。啊，好啊，阮牙，你不仅用封家少奶奶的身份摆架子，还背着封家养了个小白脸儿。他可不是什么娇滴滴的小白脸，他浑身上下都厉害着呢。你下作，那咋啦？你就是羡慕嫉妒，我找了这么好的男人。你这个野丫头，找了个野男人也好意思这么大声说出来，怪不得爹不疼娘早死。像你这种天不知耻的，根本不配当阮家大小姐。你住口！我难道说的不对吗？阮伯伯跟阮哥哥都觉得你是个灾星，阮家人也只是喜欢阮云，有哪个人是瞧得起你的？你就是个没人要的啊！野丫头，你竟敢打我！我不仅敢打你，还敢撕烂你嘴！你放手！你放手！坐。打累了？还打吗？小妍儿，还不开心？那再把他打一顿。去，把刚才那位千金再拉回来。他说，爸爸和哥哥都觉得我是灾星。他说，我没有妈妈，我没人要。小妍儿，他说的不对，你的妈妈很爱你，只是她没来得及爱你而已。死丫头，小白脸儿！你对奸夫淫妇，你们给我等着！
喂，小云，我遇见你那个村姑妹妹了。阮牙，她又做什么了？我刚刚去餐厅，碰见她用封家的钱包场请小白脸吃饭，我就替你说了她2句，她竟然打了我一顿。要是碰上你，还不得让你死啊！她敢碰我，我爸爸和哥哥非弄死她不可。小云，要我说，当初就不该让她替嫁，现在她可能得势了。哼，她只能捡些我不要的东西，算什么得势？她有钱有权，还包养了个小白脸儿，虽然戴着面具，但是又高又帅，可算是让那死丫头享上福了。戴面具的男人，我就说那个保镖为什么那么护着阮牙，原来2个人早就勾搭到一起去了。哼，好，我知道，我不会让他好过的。爷爷已经陪了少夫人1下午了，您该去灵堂那边处理正事了。先让小张陪你慢慢收拾，等我回来。走。嫁给妍爷可真好，能吃饱，还有穿不完的新衣服。少夫人，您也太容易满足了吧？老夫人，阮牙刚嫁过来就在外面偷情，你可要好好收拾她。老夫人，阮牙刚嫁过来就在外面偷情，你可要好好收拾她。老夫人，你看她一个寡妇不好好守灵，还买那么多衣服，肯定是打扮给奸夫看的。难道你见男人才穿衣服吗？那我可跟你不一样，我见不见人都要穿的。你不要脸！把他押到灵堂，在阿衍的灵位面前认罪受罚。是。走，少夫人，少夫人，快走！偷情这样大的罪名，还是老太太亲自做主。阮牙，这次天王老子来了也救不了你，我看你还神气什么？今晚有宾客来吊唁，提前准备好。不要让人发现棺材是空的。有人来了，你先走。好。把他给我摁着，跪下！反正是跪自家老公，什么时候跪都不亏。你跪的倒是挺快的，看来你是已经承认了偷情，那就接受家法。我没承认我偷情啊。那你为什么跪这么快？我之前也没少跪啊，我每天都来这跪的，每次跪的都一样快。
你竟敢耍我！你敢耍我！老太太，你别被阮丫这个野丫头气坏了身体。她从小在乡下长大，一直都是这样没规矩的。你那么守规矩，怎么让我替你嫁人？我现在说你在跟野男人偷情的事，你还在这装疯卖傻。你耳朵不好就去医院看看。我说了，我没偷情。你花着封家的钱，在外面包场请一个样貌和身材都绝顶的野男人吃饭，还搂搂抱抱。我可是有证据在手。你当着演员林卫的面，你还敢撒谎？你说的跟真的一样，难不成你晚上钻我床底下亲眼看见了？我是有证据的，都给我住嘴！反正我们没偷情。老夫人，你别替他抵赖，我有证据。这个男人就是奸夫。这男人的侧脸，这个男人就是奸夫。这男人的侧脸，为什么让我觉得似曾相识？老夫人，你看，这男人手里还拿着面具，一看就是见不得人，所以才遮遮掩掩的。哼，下作的东西！阿燕尸骨未寒，你竟敢乱来！家法准备，来人！哼！阮阳，我看你现在还想怎么抵赖？你要老实说出奸夫是谁，说不定还能少受点苦。都说了没有奸夫，一张照片算什么证据？你们又没有晚上钻我床底下亲眼看见。老夫人，他仗着自己是演爷的未亡人，胡乱花着封家的钱养男人，而且还死不承认。依我看，他根本就没把您放在眼里。再这么放任下去，恐怕他连封家都要分走一半。他敢！他敢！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你要打我，我太害怕了。你这个小丫头片子，反了你了！不好，恐怕真的要挨揍了。我好不容易在乡下没被打死，总不能在封家被打死吧？给我按住，按住他，抓住！阮牙，你不是很能跑吗？跑啊！我看你还能跑到哪里去！放开！你们放开我！给我打！给我狠狠的打！住手！住手！你怎么来了？放心，没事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竟敢躲在灵堂后面偷听我们说话！老夫人，他就是阮牙的奸夫，这个时候还敢露面，你对阮牙可真是情深意重啊！哼，好大的胆子！我们没去抓你，竟敢自己送上门来！这对狗男女
说不定平常就在幕后私会，当着演员林薇的面给演爷戴绿帽子。你们两个竟敢在我眼皮子底下偷情，我老婆子还没死呢！一张可以 P 图造假的照片说明不了什么，但毁了少夫人的名声，是要付出代价的。你们奸夫淫妇被抓个正着，在场都能作证，该付出代价的是你们。老夫人，您作为一家之主，可千万不能让她这个寡妇夺了掌家权啊！以后整个封家谁还会服您啊？那就多找一些人手来，这两个人要是胆敢反抗，直接乱棍打死。等等，老夫人，你如果能证明少夫人不检点，理应处罚；要是证明不了，你任凭一个外人污蔑少夫人的名声，又该怎么说？该证明清白的是你们。老夫人，如果我撒谎，任你处置。那就好。那你呢？你敢摘下来面具，让大伙看看吗？陶总主，陶总主，怎么是你？哎呀呀，让你失望啦！陶总助现在代替演爷掌管整个封氏国际，你不会想污蔑我跟他偷情吧？陶总主，我真的没有污蔑你的意思啊！这陶湛是那位火焰王生前最信任的人，更是帮着火焰王干下最多缺德事的人，可不能惹上他。陶总主，是因为你戴着这个面具，所以我才认错了人。面具？照片是 P 图伪造的，一副面具更说明不了什么。演爷的每个手下都有这样的面具。那为什么那次在饭店，你和阮牙一起吃饭？身为演爷的心腹，时刻保护少夫人是职责所在，陪她吃饭更不算什么，反而是你们，竟敢趁着演爷尸骨未寒，欺负他的夫人。看来是都不想活了。冯老夫人，你刚才欺负我也是让阮云骗了，我就不要你道歉了。好你个阮云，陶总助的谣言都敢造，你们阮家没一个好东西，闹得封家鸡犬不宁。老夫人，别忘了刚才您的承诺，您打算怎么惩罚他？那就罚阮云在这里跪满10个小时，再让他走。老夫人，我真的不知道戴面具的那个人是陶总主，我求求你放过我。陶总主，我错了，我也是被朋友骗了。还不动手！这是我的位置，你外面跪去。老夫人，我真的没有说谎。老夫人。他们刚才欺负我。我知道，但你表现得很好，没有给我丢脸。那太好了，你的事情忙完了吗？我的衣服还没收好就被他们拽过来了。等会儿再办，我先陪你回去收拾衣服，穿给我看。来。阮牙，你果然偷情！你给我等着！我一定要让你好看，迟早要揭穿你！
死软牙，你等着，我一定让你好看。妍妍，你还有别的事要做？不要紧，再陪小朋友玩会儿。爷爷，过几天穿这件白的给你下葬好不好？可是白的就像你真的死了一样，有点不吉利。不是换衣服吗？盯着我看干什么？有颗泪痣。没有啊。这里，好好看。小朋友，勾引男人的本事还不到家呢。生气了？之前让你给我买的东西呢？拿过来。好的。妍妍，张嘴。这个糖好好吃。刚刚不是还生我气吗？现在怎么还吃我糖？我没有生气，我不是这么小气的人。是。还想要？都给你。张嘴。妍妍不吃甜品。怎么样？很甜啊，没有想象中的讨厌。甜有什么可讨厌的？甜可好了。是很好，没有想象中的讨厌。对了，今天是吊唁的第3天，还会有很多来宾要来，所以还需要你去跪一下。是很重要的长辈吗？不过不用跪太久，人一走我就来接你。知道了。这都10个钟头了，小云还是联系不上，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小云，你怎么在这跪着呢？慢点，快起来。哥，爸，是软牙在外面偷人，却在方家人面前污蔑我，害我被罚跪。又是他！少夫人，我等会儿在门口给您守着，如果有人来，我就大声喊。您快点把糖都藏口袋里。谢谢你啊，小张。软牙，软牙，你们来干嘛？我们要是不来，还不知道你把小云欺负成这个样子。明明是他先欺负我的，还敢撒谎！你现在有吃有喝，面色红润，小云却成了这个样子，她怎么能欺负你？小云都跟我们说了，
明明是你在外面跟野汉子偷情，还故意害他。为什么阮云说什么你们都信，我说什么你们都不信？明明是他先来找我麻烦的，还敢嘴硬！我是阮云造谣我偷人，所以风老夫人才罚他跪。你们要是不信我，可以去问风老夫人，是阮云在撒谎。小云，真的是这样吗？哥，那只是个误会。那你也应该在老夫人面前给小云求求情啊！是不是？你害得她在外面跪了这么久，都是你不对。我为什么要帮他说话？你们怎么不想想，他要是污蔑成功，我会有多惨？哥，爸，我也是为他好，怕他犯错。是啊，就算小云误会了你，她也是为了你好啊。上次污蔑我偷东西，这次污蔑我偷人，这叫为我好。他抢走我的爸爸哥哥，享受我的优渥生活，不愿意嫁一个死人，就让我替他守活寡，这样为我好吗？这些都叫为我好吗？你们口口声声为我好，却连一块蛋糕都不愿意给我。可是阮雅，你只看见小云的光鲜，却根本不知道她为了成为最优秀的千金付出了多少努力。至少这些年，你在乡下享受着她父母的疼爱，无忧无虑的长大。你们只看见他受委屈，却看不见我在乡下连饭都吃不饱，学也不给上。胡说八道！我们每年都给钱，怎么可能让你吃不饱？而且那些人说了，是你自己学习成绩差，不愿意去上。妹妹，你怎么能为了博得同情，满口谎言呢？你住口！如果乡下生活那么好，4年前知道被报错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混回来？我知道你一直在怨恨我，可是我也舍不得哥哥跟爸爸。你要怪就怪我，不要怪他们。够了，阮雅，你不要一味的针对小云。我告诉你，其实是我们舍不得她离开。那你就舍得我在乡下吃苦吗？乡下有什么苦的？不就是干点活吗？你娇气什么？要不是小云把这门婚事让给了你，你还没有资格在这欺负她。你们是阮云的家人，不是我家人，我不需要你们，给我走！来人，把他们给我赶出去！死丫头，你目无尊卑！哎，你要是有小云一半懂事，那我们也不至于天天为你操心。阮雅，我没有这样没有教养的妹妹。我们走。走吧。一路走好。少夫人，趁现在没有人，要不我给你拿2块糖，要不我去弄份小蛋糕给你吃。怎么了？闷闷不乐的。妍妍，你喜欢阮云吗？你觉得呢？她是你的未婚妻，你应该喜欢的吧？你之前也对她这么好吗？我跟我的未婚妻指腹为婚，现在她跪在我面前，而且我也只对她那么好过，所以这跟阮云有什么关系？可是
和我血脉相连的家人都喜欢阮云，所以呀，我才不像他们这样的傻子一样那么傻。我要是真喜欢他，怎么会死后再娶呢？小孩子家的，别想那么多，早点休息。明天还要带你去试婚纱，到时候出去玩。可你不是死了吗？我穿婚纱是要跟你的照片结婚吗？对呀，怕不怕？还要拜天地呢。有什么可怕的？就算你真死了，也不会伤害我呀。算你识相。走。封家少夫人的位置本该是我，她继承了封家那么多的财产，还包养了小白脸，过得不可一世，竟然连疤和疙都大。当初就不该让她替家。爸，哥，我想换回去。哎，胡闹！婚姻岂是儿戏？你可不能像阮牙一样。我们家正是危急关头，阮牙嫁进封家，一直在给阮家惹祸。只有我嫁过去，拿到了爷爷的遗产，才能给阮家争取利益。可阮牙已经进了封家，现在后悔也来不及了。来得及，婚礼不是还没有办吗？在下葬前的那场婚礼仪式，才是真正坐实少奶奶身份的。婚礼我去就是了。小云，爷爷已经死了，你嫁过去太委屈自己了。只要能给阮家带来利益，我做什么都是愿意的。阮牙明年不是在外面试婚服吗？我们把它换回去。就按你说的做。小云啊，还是你最懂事啊。开车。爷爷好，店内已经清空，今天只招待少夫人，请问少夫人呢？你好，我是少夫人。少夫人好可爱啊，看起来好小。那我们准备的饰品可能有点多，少夫人您可能还没有到带那么多饰品的年纪。没事的，多一点我也可以带的。那请跟我来。哇，好多亮亮的石头！喜欢这样的石头？家里保险柜有很多，回去自己拿，找一套适合他的给他戴，留着婚礼上戴。是。其他的都收起来吧。不用，不合适的也都带回封家。他喜欢上面的宝石，拆下来给他玩。二位先去休息，我带少夫人去更衣室，有专门的造型师给少夫人搭配。去吧。化妆师姐姐，这个皇冠太重了，你能不能帮我换个轻的？好的。待会儿让你男朋友进来看一下。走吧。阮牙，这几天你把家里搞得是鸡犬不宁，你倒挺舒服啊。店员呢？你们是怎么混？封家的地方不好混，这地方我们也搞不定吗？我们会和封家老太太说，你在乡下长大，有精神病，突然病发不想嫁了，被我们带回阮家管教。
至于对你的婚事，依旧由我来履行。以后休想踏出阮家一步。你只是替我守了几天灵，不会真把自己当封家少夫人了吧？算你识相，这婚事本来就是我的，换回来也是理所应当。阮雅，听话啊！等你回到了阮家，我们不会亏待你。爸爸会重新给你找一个礼仪老师，好好改改你在农村的这个臭脾气。哈，以后我就是已故封家少主的少夫人了。爸哥，我以后会给整个荣家带来荣耀的。妹妹，哎呀，早知道你这么识相，你就不用吃苦了。爷爷，救命啊！来呀！救命啊！爷爷，救命啊！爷爷。乡下来的丫头就是没一句实话，骗我是吧？爷爷，死丫头，真是野心难驯，下嘴这么狠。走，先把她带回去。走。哎，这成何体统？快拉她出去！阮雅，你要再不听话，我就让爸把你送到女德学院去，好好学学规矩。走，快点，快点！死丫头，你给我等着！爸，你看他！阮雅，你不要再欺负小云了，快回去！阮雅，你再不听话，我就不客气了。阮瑶，等到了阮家，你看我怎么折磨你！阮瑶，是不是想死？想死的，我看是你们。爷爷，死保安，上次就让你们门后过关，这次你倒自己送上门来了。爸哥，这个戴面具的男人就是和阮丫偷情的小白脸，把他抓回去送给封家。封家少夫人的位置还是由我来当。就这么想当封太太，可惜了，你重新投胎也没机会。没机会。你们，我们阮家没有你这样不知廉耻的女儿，现在就跟我回去学规矩。郝助理，虽然你是晏爷的心腹，权势滔天，但是你不能容忍阮丫和这个小白脸偷情。毕竟晏爷已经死了，咱们现在就应该把这对狗男女绑了，一块儿去见老夫人，这样才不会得罪封家。阮立兄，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我到底是谁？你怎么长得这么眼熟啊？是晏爷。晏爷，晏爷，啊！这爸，爷爷不是死了吗？快跪下，快跪下！晏爷恕罪，晏爷恕罪。小云她不是故意冒犯啊，她只是不知道您还活着。让小朋友过来替教，
也不是故意的。妍妍，并不是想让妹妹跟您替嫁，我仰慕您很久了，只是这替嫁是因为出了些岔子。对，我们刚才只是想跟您换回来。可惜，我压根儿就不会娶你，相反，我还要谢谢你。若言，要不是你不愿守寡，逼他替嫁，我还不能找到这么有意思的小家伙。说吧，想要什么惩罚？爷爷恕罪，我们真的不是故意冒犯，刚才只是在教软牙规矩。把你该拿的都拿回来。小妍，皇冠。够了，人牙！你既然早就知道妍妍没死，为什么不告诉我们？害了小云白受这么多苦，你们又没有把我当家人，为什么要告诉你们？而且你们从来没有问过我死了老公之后我该怎么过。我一直让你在乡下无忧无虑的生活，一回来就把小云最好的婚事让给了你，你不能得了便宜还卖乖啊！得了便宜，在乡下受委屈，吃不饱饭，也叫便宜？不是，我一直让那家人好好的照顾他，这不存在虐待呀。人牙，你还说谎？你什么时候才能懂事，成为一个大家闺秀？我们是不会相信你的。我才不要你们的相信，我不需要，我只要你们道歉。你这丫头，你们有时间来找事，看来还是你们公司的糟心事不够多是吧？既然如此，陶战，去给他们的公司找点事做，或者让公司破产。妍妍恕罪，我们真的不敢了，我们知道错了，知道错了。热阳，我们给你道歉还不行吗？是，给你道歉。对不起，把他们扔出去。爷爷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爷爷，我知道错了。爷爷，你大人大量，爷爷饶了我们吧，爷爷。不是了，就只剩这套。收拾我们回家拿，换下衣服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再要一个。还要一个？好。哎呦！妍妍还活着的事情，敢传出去半个字，小心下辈子都说没话。你们既然以前没有关心过少夫人，以后更没有打扰的资格，听懂了吗？明白，听懂了，听懂了。妍妍说软牙吃不饱被虐待，难道她在乡下真的过得不好？不行，如果深究下去，就会发现是我让胡强夫妇做的手脚。那我回乡下就好了，让阮牙来当这个阮家大小姐，省得让爸爸跟哥为难。
小云啊，你是我的女儿，这件事永远都不会变啊！好了好了，不哭啊。爷爷，罗伯特先生和杰奎琳小姐在半个小时前就已经到了。请你吃饭的是外国人吗？怎么，没见过？对啊。回少夫人，格雷家族和外国皇室有非常亲密的血缘关系，罗伯特是他们家主，杰奎琳是他女儿。爷爷，那我会打扰你工作吗？等一下，你什么都不用说，就等着吃饭就好。请。爷爷，来，上菜。爷爷，我专门从庄园里给你带了一只干红。爷爷懂酒，夫人也可以尝尝看。喜欢的话，我那里还有几只。不用了，小朋友不能喝酒。喝这个。可以吃饭了吗？你想吃什么？螃蟹。让你们见笑了，我的小夫人，乡下来的，难免有些娇气。怎么会？爷爷对夫人真好。她比较好养，给吃的就行。本来父亲今晚会跟爷爷提我们联姻的事情，可是爷爷竟然直接带了个所谓的夫人来，她不就是个平民吗？爷爷怎么还认了真？这次听完爷爷你的死讯，真是让我吃了一惊。老实说呀，我也动摇过要不要趁乱分一杯羹，但是我想您不会是这样寂静无声死去的人。罗伯特，你知道这块地我为什么会选你吗？很感谢爷爷愿意相信格雷家族，但我不太清楚。选你，就是因为你足够清醒。这是秘书起草的合同，您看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就可以签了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我去洗下手。去吧。你就是阮雅是吧？你找我有事吗？我听说过你，明明是阮家亲生的孩子，却丢在乡下养大。你看看自己土里土气的样子，哪里配得上爷爷？我觉得还好呀。你哪里来的自信？你这打扮，在我们公司连保洁都不会这样穿。那你们公司保洁阿姨好时髦啊！你站在爷爷旁边，就是对他的羞辱。可爷爷不这么觉得呀。爷爷还可喜欢我了。爷爷不过是没见过你这种活在下水道的臭虫，觉得新鲜罢了。那你连下水道的臭虫都不如，有什么得意的？你敢骂我？没见过世面，那我就好好给你上一课。
爷爷，有人欺负我，怎么回事？他骂我，还打我，好痛！哪里痛？我看看。这里，爷爷。我又打不过他，他还把我摁进卫生间的洗水池里，那洗水池可脏了，太恶毒了。我没有，我只想找他出来聊天。你说我是信你，还是信我妻子？爷爷，他根本就配不上你，他不配，你为什么？你看，他还在骂我。确实很过分，我帮你报复回来。你很喜欢在水池里聊天是吧？你进去给我看看啊！我是格雷家的大小姐，你不能为了这个丫头就这样对待我。就算你是公主又怎么样？在我的地界上，我说了算。那份合同我还没签，我忽然觉得格雷家走也不是那么合适。那份合同我还没签，我忽然觉得格雷家走也不是那么合适。你要是搅黄了这次合同，我一拳崩了你！爷爷，少夫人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请不要取消格雷家的合作。我的肩膀还很痛。那我找人废他一条胳膊。现在是法治社会。我伤得很严重，你要赔偿我500医药费，只接受现金，快点！只要500万吗？我说500块，你听不懂中国话吗？我没带现金，支票或者微信。我的手机用不了微信。扫我吧。既然你这么诚心认错，我又这么大方原谅你了。我现在是有钱人，我们走。这么轻易放过他，肩膀不痛了？其实我是装的，我的皮肤就是容易出现印子，没那么痛。爷爷、夫人，你们稍等，我让人去把车开过来。妍妍，您在看什么？没什么，只是看到了一朵刚从你肚中绽放的小玫瑰。卖花了，卖花了，卖花了，卖花了！小朋友，多少钱一只？10块钱一只，姐姐要买吗？谢谢，不客气。那小玫瑰，那小玫瑰，怎么你不喜欢吗？这朵花花了我10块钱呢。你是觉得我这个活阎王跟粉色玫瑰很搭？从哪儿来的钱给我买花？刚刚的500块不是还在我这儿吗？以前在乡下，我帮邻居阿姨种地，阿姨总是偷偷给我钱，我舍不得花，全攒下来有好几10块钱呢。舍不得花的钱，给我买这么贵的花？因为
你是对我很好很好的人。走吧。嗯。让陶战先送你回家，我还有事要处理，有别的车来接。我不能跟你一起吗？也可以，只要你不害怕。嗯。进。爷爷，我招，我全都招了。让我汇款给你手下的人是风林，还有风杰辉。爷爷，风林和他儿子风杰辉，不愧是风老太太的血脉。老太太是续弦，这一家子也养不瘦。他们想等您死了，好分风家的财产。他们心大，也要看命大不大。走吧，该收网了。来，你是小猪啊，就知道吃和睡。也是，小猪才不知道害怕。妍妍，坏人找我吗？妍妍，坏人找我吗？招了，明天才做我的新娘，今天就替我操心了。这样就好。大家让小张叫醒我，晚上还要去桂林堂呢。放心吧，以后不用再跪了。照顾好他。好的，妍爷。今晚该了结一切了。是。风驰言已经死了，公司自然就该我接手。你们把持的权力不放，是什么意思？是要造反吗？风先生，妍妍的死亡证明还没有开出来，现在公司最大持股人仍是妍妍，一切该由妍妍的心腹陶总处代理。后天风驰眼就要下葬了，移交权力给我，这是迟早的事。后天风驰眼就要下葬，移交权力给我，这是迟早的事儿。那就请风先生拿到了股权之后，再来谈论接手公司的事情。哼，我们有事就先离开了。爸，你别急，阮阳那个小丫头毛都还没长齐，想霸占住风驰言的遗产，那是做梦。等明天办完婚礼下葬，风家自然而然一样是我们的。抱歉，你们要失望。鬼啊！有鬼啊！上！
你还活着？就你们俩这点胆子，也想接手封家？为什么今晚要穿这么漂亮？爷爷不是说不用跪了吗？老夫人亲自叫您来的，说是要提前下葬，也不知道要折腾多久。不过我带了很多零嘴，饿了就跟我说，爷爷很快就回来了。爷爷，老夫人说您八字煞气重，明早下葬压不住，要今晚提前灵魂下葬，亲自去找少夫人了。回老宅。还不赶快跪下！都说老太太是疼妍妍，才会在她去世后坚持给她娶亲。可来到这里的几天，根本没看出来封家任何人关心妍妍。外面都说妍妍是活阎王，可整个封家就都是阴森森的样子。如果妍妍是个温柔的人，恐怕就会被吃干抹净了吧。马上要起灵了，先拜堂。行，这婚事就算是成了。拿着，还不赶紧起来，走在送葬队伍最前面，起灵！阿爷，七爷，一路走好。都说棺材井打深一点、大一点，对后代好。可妍妍没有后代，打这么大这么深，也不知道便宜谁去了。把他给我推下去！你们干什么？放开夫人！放开我！你既然嫁给了风池眼，就应该为他陪葬。你让我活人陪葬？你让我活人陪葬？你不会以为嫁给封家是来享福的吧？你个泥腿子能给迟延陪葬，那是抬举你了。等你也死了，所有的财产就都是我们二房的了。哦，这点零食就赏给你，在黄泉路上慢慢吃。怪不得外人都说妍妍是活阎王，原来是家里住着你们这种吃人不眨眼的恶魔。身为家人，坚持要算计他。你这个乡下丫头，能嫁过来享几天福就已经是你的福气了，还敢反抗？这种福气给你，你要不我找大师给你和阿衍牵过红线了，你给他陪葬，嫁给他，他满意就不会来世间纠缠。你在地底下也不会受苦的。时辰不早了，大家抓紧时间，免得夜长梦多，填土。时辰不早了，大家抓紧时间，免得夜长梦多，填土。这种坏人是拿不到妍妍的财产的，妍妍不会让你们得逞的。我还没过上几天好日子就要死了，要是等到妍妍老了死了，我再给她陪葬就好了。这样等到了地底下，妍妍也会护着我的。现在给空棺材陪葬，以后谁又会保护我呢？天快亮了，动作快点，大家动作麻利点。妍妍答应我的栗子糖水还没有吃上，不过除了没有吃上，好像也没有别的遗憾了。不对，
我还没有跟妍妍说再见呢。要怪就怪你命不好，记得下辈子擦亮眼，投个好胎吧。如果被埋在这里，妍妍一定会帮我报仇的。他都变成死人了，怎么还能变成鬼来纠缠我报仇不成？爷爷，你是人是鬼？风池野，你还活着？老太太如此爱戴我，在我死后还大费周章为我娶妻，怎么我现在活过来，反而你不开心了？我做的那么周全，你不可能活着。确实做得很周全，我一开始也根本没有怀疑过你，所有的证据全都指向了你的儿子和孙子。你要对他们做什么？做什么？我不准你动他们，风池野，我不准你动他们，你听见没有？你休想动他们！嘘，妍妍现在心情不太好，最好小声一点。妍妍现在心情不太好，最好小声一点，否则风林父子就要提前埋骨了。事已至此，我也无话可说，一切都是因为我为我的儿子、我的孙子谋划。车祸是我制造的，我随便你处置，请你放了风铃。风林已经在警察局，证据确凿，后果自己承担。而这些证据，正是老太太你亲手做的。把今晚参与的人全部处理掉。是。不要！爷爷，我错了，爷爷，饶命啊！风池野，你竟然让我白发人送黑发人，活该你这个活阎王，从小就没人疼没人爱，以后也不会有人再爱你的。妍妍，他说的不对，你真正的亲人一定也很爱你，只是他们不在了。你说过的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笨手笨脚的，看着点。爷爷没有死。妍妍，你干嘛呀？小朋友，你今天是不是抱着我的遗像拜了天地？那今晚不就是我们的洞房花烛夜吗？你说我要干什么？是你自己脱，还是我帮你脱？那个，我觉得脱衣服很冷。冷啊！我知道，你喜欢穿着衣服。我还是个小朋友呢。怎么？小舅可以不洗澡了？洗，我洗的。今天先不用同房，先洗澡。怎么样？应该够你当小裙子穿。
剩下的是你和陶战对接吧，我还有事。坐。这辈子都没享受过这种待遇，要是妍妍是我爸就好了，这样等他老了，我一定不抱他养鸡鬼。谢谢妍妍。怎么，就打算这么谢我？那这样行吧。怎么感觉还是我亏了呢？可是我又没有钱。那你请回来好了。不公平，我又没有咬你，也没有舔你。那你咬回来啊。算了，我这个人很大方的。妍妍晚安。少夫人好。挑一个，往后专门为你做好吃的。妍爷，我擅长做粤菜。妍爷，我擅长做湘菜。少夫人，就你了，一会儿有人跟他签合同。是。少爷选我，还有我的，我也可以的。坐在后面，少爷选我吧。来，注册微信就可以领钱了。哎，手机里有定位，不要关了。我还有些烂摊子要处理，你自己在家玩手机。去不去？请问可以叫你什么呀？你好，少夫人，叫我唐姨就好了。不用这么叫我，你叫我软牙就行。那可不行，您是雇主，我怎么能直呼其名呢？那你就叫我小牙吧，显得比较亲切。我不是你的雇主，你的工资我付不起的。那我叫你小牙。这黑漆漆的头像很好，这很风驰眼。都1个小时过去了，妍妍怎么还没有通过我的好友？妍爷可能太忙了，没看见。你为什么不同意我的好友？你为什么不同意我的好友申请？对不起，我不小心点了来电接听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，接到打给妍妍的骚扰电话了。会议继续。什么好友申请？你在开会吗？我刚加你微信，你为什么不同意？翠花是你？对呀。你要是不说呀，我以为是卖猪饲料的。虽然很多领域都有我的产业，但是我还真没有要开养猪场的打算。你赶快把名字改了。这哪里像养猪场了？不像养猪场，也是卖红薯的，说不定就是农场的老板娘的名字。挂了。
爷爷，要不要我调查下养猪的价格，规划开新业务？不用了，我已经找到负责人了。什么时候软牙不乖了，就送他去开养猪场，再卖红薯。你好，我是牙牙乐。怎么会什么情况？看在你这么乖的份上，给你一个奖励，想要什么？感谢有你，我想上学，可以吗？可以，捐2栋楼的事。来，校长好，爷爷好，少夫人好。书包里面装了小零食和点心，饿了就吃，不够让校长给你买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有事给我发微信，书读得下去就读，读不下去就多吃点饭。放学等我来接你。我知道了，我走啦，再见。哎，少夫人，我先带您认认路啊。演爷真的没死，和传闻中的活阎王一点都不一样，还对老婆这么好，当他的夫人好幸福啊！好羡慕爷爷夫人。不过爷爷夫人好美好萌啊，两人好般配，我都有点磕他们俩了。对呀，好甜蜜，好幸福啊！哎，这婚事本来就是你的，小鱼，他是抢了你的。小云，听说爷爷把你妹妹转去你们那去了，你要是看见她，多照顾她点，缓和关系。一家人哪有总是针锋相对的？现在爸爸和哥哥也开始主动关心他，到时候他们一家和和美美的，我又算什么？爸，过几天就是软牙的阴历生日了，上次他说没有吃到蛋糕，耿耿于怀，不如我们重新给他举办个生日会吧？好呀，好呀。软牙，你看你，站没站样，坐没坐样，没有一点规矩。软牙，你看看你，没有一点规矩，站没站样，坐没坐样，写作业就应该去书房写。小时候不管我，现在管我干什么？今天是你的阴历生日，跟我回家吧。上次没让你吃到蛋糕，这次我和爸爸专门给你补办了生日宴。如果你们真心悔改，那我还是可以去的。算你懂事，走吧。我现在有车坐，不用坐你家车，也可以去很多地方。什么你家我家？软牙，我们本来就是一家人啊。可你们之前也没拿我当一家人啊。我只是暂时不记你的仇，不代表完全原谅你啊。行，随便你吧。我要去过生日啦，你想不想吃我的生日蛋糕？我给你带。去阮家？你也太聪明了，开心。那我也给你补一份生日大礼。好久不见。是啊，好久不见。裙子真好看。小雅，你站在门口干什么？来，进来，把这当自己家就行了。好久不见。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谢谢。干杯！等一下，小雅，你站在门口干什么？来，进来，把这当自己家就行了。哎，来了！哎，你看，哥哥、嫂嫂还有爸爸去给你准备生日礼物去了，我去叫佣人把他们喊过来。各位，我今天隆重介绍一下，阮牙，她就是我在乡下长大的妹妹。是这样的妹妹，原来是她啊！上次爸爸和哥哥没有让你吃我的蛋糕，我到现在还觉得愧疚呢，所以给你买了一块。
听说阮家偏心阮云，没想到阮丫在家这么不受待见，蛋糕都不给吃。哎，阮牙，你别难过，我们买了一块跟上次一样的，来，你先吃，然后等爸爸他们过来。少夫人，你今天看起来真好看。我是王家千金，第一次见面，希望以后……少夫人，我爸爸呀是陶特助的下属，以后还希望少夫人您多多提携提携我们。小蛋糕也可以点蜡烛许愿的，少夫人。谢谢你啊。等会儿还有一个大蛋糕，我今天就能许2个愿了，一个给我自己，一个给妍妍。给我的那个，就希望阮家人是真的知道自己错了，会对我好吧。你是故意的！哎呀，你生日愿望了？不会不灵了吧？哎呀，实在不好意思呀，我刚才不小心打了喷嚏，不是故意的。不好意思，但我是故意的。什么？收住手！这都是怎么回事嘛？啊！爸哥，你们管管阮丫，我好心给他过生日，他竟然把蛋糕糊我脸上！阮霞，你又欺负小云，还把咱俩弄成这样，你还有没有教养？是他先欺负我的！你还撒谎！自从你回来，小云处处让着你，怎么可能会欺负你？让你回来过生日，没想着你能悔改，没想到你野性难寻啊！赶紧给小云道歉，否则以后就不要进我们阮家的门，快点！阮家主是不是有点太偏心了？明明就是阮云先吹掉了少夫人的蜡烛，要道歉也应该是阮云先道歉吧？对呀对呀，应该他道歉，就是他。小云，你什么时候学会了撒谎？小云，你什么时候学会了撒谎？你们刚才让我道歉，现在怎么不让阮云道歉？小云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那刚才只是个意外。但是阮丫把蛋糕扣到我脸上是故意的。爸爸哥哥，你们要是不能原谅我，那我还不如现在就收拾东西回到乡下，省得碍妹妹的眼。小云，我和爸爸没有别的意思。呀，是啊，今天都是小云的错啊，但是你朝她扔蛋糕也不对。你们根本就不是诚心邀请我过生日，不跟你们玩了。小雅，他们男人不懂，嫂子明白你的委屈，我替他们给你道个歉。今天是你生日，至少拆了礼物再走吧。今天大家都散了吧，小雅也累了，生日宴就不继续了。小雅，这个房间有哥哥养的宠物，毛茸茸的，可可爱了，你要去看看吗？那我们去看看吧，走吧。宠物就在里面。他们为什么用这么大的房间呀？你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拿，在那儿。来，这样，你去看看，我帮你把手机拿着。哎呀，妹妹，我突然肚子有点不舒服，我去趟卫生间，你先看着。你干什么？帮我开下门！你干什么？快把门打开！救救我！救命啊！有没有人？救命啊！事情办好了，你为什么非要逼我？谁让你在外面偷情被我发现，只能听我的。这疯狗这么暴躁，
他以前咬了10多个人才被控制起来，你现在让我骗他进去，必死无疑。你已经得到阮家人的宠爱了，为什么非要害死他？阮雅，别怪我，我本来没打算对你这么狠，但是爸爸和哥哥已经开始对你心软，怀疑我了。要是我真的不被阮家信任，以后就什么都没了，你必须死。我要为他开瓶香槟。爸，小云啊，还是你懂事啊，不仅不跟阮牙一般见识，还给他倒香槟庆生，哈哈。这都是我该做的。好。阮牙，我会开最贵的香槟为你送行。救命！他为什么要把我关在这里？还把我的手机扔在外面。爷爷，爷爷，人在阮家别墅后院，跟我走。爷爷，阮家后院养了一条放风的大狗，阮家人就算再不喜欢少夫人，也不能这么狠吧？这都几点了？阮家人呢？这怎么还不来吃晚饭？我下午带他去逛花园了，我去个卫生间他就不见了。阮牙一向脾气古怪，他可能一生气就回去了吧。下次再见到他，我要先跟他道个歉，免得让他再跟爸爸哥哥置气。小云啊，委屈你了啊！不像阮牙那丫头没有规矩。已经关了几个小时了，阮牙现在多半脾气虚弱。爷爷，阮牙他人呢？阮牙没在呀，他下午就走了。对呀。阮牙他人呢？哼！爷爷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走走走。爷爷，没错。爷爷，这里面关着一条大疯狗，很危险，你不能进去。是啊，爷爷，阮牙不可能在这里头。开门！阮牙根本开门！是。可惜你来晚了，阮牙现在估计连个骨头渣子都没了。手电。没死，他怎么会没死？阮牙竟然真的在这儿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你没事吧？你知道我被欺负了，来接我回家啊？睡得好吗？挺好呀，他可乖了。阮牙竟然毫发无伤，这条狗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温顺了？少夫人，我们都很担心你。我被人关在这里，然后就看到他了。他好可爱，我跟他玩了一会儿就睡着了。我现在有点饿了。那我们走，带你去吃好吃的。
拜拜。谁来讲讲，到底怎么回事？阮阳，是不是你又贪玩胡闹乱跑？是他把我关起来的。啊！明明是阮牙自己非要看狗，所以才不小心被关起来的。是你把我带过去的，我一进房间你就把门锁了，我怎么叫你都不回头。看来又是你啊！是大嫂要害阮牙，关我什么事儿？爸哥，我知道阮牙一向都看不惯我，我可以走。爷爷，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小云不会干这种事的。阮牙的手机里被我装了定位和监听，你如果不说实话，后果可就只有你一个人承担了。这一切都是阮云逼我干的，这一切都是阮云逼我干的。不可能，小云不会有这么歹毒的心思。他心思坏着呢，就你们爷俩被骗得团团转。他嫉妒阮牙过得好，他逼我把他骗到一个狗的房间里，为了害死他。爸哥，你别信他，是大嫂在外面偷人，陷害我，他这是在当家伙。小战，好了。哎呦！小雅，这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。好你个小没良心的！我们不就借点钱用用吗？你找人为难我们！呸！你个小贱人啊！之前是你让我们虐待着乡下小牙，不让他进城，不让他上学啊！你让我们做的事儿，我们都做了，你竟然雇人打我们！你个没良心的！你个没良心的！就是你让着我！你个没良心的！你个没良心的！你真满嘴好话！我们阮家没有亏待你，你还是个人吗？你还是个人吗？我有什么错？我想过好日子，我有错吗？是你们教我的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你们不也是嫌弃阮牙蠢、没教养、吃相难看吗？你们一家人嫌弃小孩是饿死鬼，那是因为他在乡下挨了18年的饿。你们嫌弃他没规矩、不懂事，却不知道他每天要干多少的农活，根本没学上。这丫头要是能有小云拌饭喝就好。你开什么呀？我看你是一点教养都没有。小雅，我以为小雅没教养，不愿意学好。若瑶，我没有你这样没有教养的妹妹。原来你是一直没有机会上学。我嫌弃你吃相难看，我饿。你是饿死的状态，却不知道你在乡下根本就没吃饱过。小雅，爸爸错了，爸爸。从前你们没养他，以后也不用你们养。少雅，爸爸知道错了。少雅，爸爸错了，哥哥错了。哎，到哪去啊？虽然阮家不要你了，你可是我们的好女儿啊！你应该跟我们一起回乡下干活去。走，走。我们现在回去了吗？想回去吗？不想。那我们去看星星。我觉得我离月亮更近了一点。其实，在乡下能看见更多的星星。想家了？我没有家，不过要说想乡下，还是有点想。乡下的红薯很好吃，
那个是北极星，我只认识它，因为它很亮。那里是人马座，这边是天琴座。这颗星是木夫座的大角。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小东西？菟丝子起码知道攀附着大树努力向上生长，你却只会蹲在原地，眼巴巴看着别人，等待一个好心人将你带回家。可能我就是那个好心人吧，小雅，我带你回家了。